据路透社报道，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12号敦促七国集团帮助乌克兰获取更多的天然气，并为其提供现代化的坦克、火炮以及远程武器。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12号在七国集团线上峰会发表讲话时说，乌克兰还需要20亿立方米的天然气，以弥补当前的能源空缺。此外，为抵御俄方进攻，乌克兰还需要更多现代化的武器装备。与此同时，泽连斯基还呼吁俄罗斯采取具体的、有意义的步骤，以实现外交解决俄乌冲突。泽连斯基说，如果俄罗斯在年底节日前从乌克兰撤军，乌克兰也将保证停止敌对行动。泽连斯基当天还表示，他认为只要实现3个步骤，就能使乌克兰离和平更近一些。第一步是增加对乌克兰的国防支持，向乌克兰提供坦克、火箭炮、远程导弹等。第二步是向乌克兰提供新的援助，以维护乌克兰金融、能源和社会稳定。第三步是召开全球和平峰会，以讨论乌方此前提出的和平方案。对于乌方诉求，七国集团承诺将满足乌克兰的紧急需求。会后，七国集团还发表声明说，将建立一个协调平台，并为该平台设立一个秘书处，每个成员国将各指定一名高级政府代表，以监督该平台的创建和协调工作。